什么来江苏这几个月，我属实是就是丰富了头脑，长了长知识，属实是一个 good study day up 了。为什么这么讲？就是我有个朋友，对他就是前任坐人家后排就被罚了5块钱，这不声明啊，真的是一个朋友，对。就是大家都知道了，我来这儿之后就是充当一个专职司机的情况，我在前排，我是一个合法的好公民，对，不是我，真不是我。然后就是他被罚了之后，我当时我大为震撼，因为在我的印象呢，我从小到大就是大家在后排都不怎么系安全带的，直到来了苏州之后，他被罚了，我才知道就是有这么一个条例，并且我去查这个是就是严格要求后排是必须系安全带的，所以在这儿提醒一下大家，以后坐在人家的后排一定要系安全带哦，就是保护好自己。